做这个，这个就是刚才那两个的搭配。对，这个我通常都是4个做，但是也可以2个做，因为刚才凯瑞姐做了嘛，而且一会儿你还要做红的、白的。这回是1红1白了。1红1白。知道为什么对吧？这不是红配红吗？对。哎，这个红指啥呀？就指那个红番。红番。然后先拿白的，一半放在下面，白的一半放在下面，红的抖一抖，一半蘸一下，放上面，蘸一下，放上面。这样都不用擦桌子，不然你会那个东西一直要擦。然后撒酱，好看的，不好看的。啊，这个好看的。好看的。啊，这不好看的。不好看的。好看的就慢慢撒。好看到外头。那个一会儿还这个就这样水是吧？对。区别待遇，区别待遇，好，然后撒这个，对，好，小三样，对，这个就卡在这个边儿就行了。姜是这个角，这跟那个稍微有点不一样，形状不太一样哦，对吧？刚才那是1条的弯的，这个是2个的。好了，这个是 C 打头的标签，对吧？不用管标签，现在好，这个做完了。好了，这个就红配黄。